彪悍的人生需要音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音乐一只彪。西红柿首富最近太火了，不知小伙伴看过没有？一部好电影一定要配上好的音乐。本期为大家分享一下影片中出现的歌曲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卡路里是由刚组团不久的火箭少女101组合所唱，歌曲曲风轻快活泼，旋律抓耳，配合着电影幽默的风格，听起来还是蛮有味道的，一起来欣赏一下吧。这首歌真的和电影太搭调了。膨胀由路通专门为影片演唱，他被称为中国约德尔第一人，这也是第一次把约德尔唱法融入了中国电影里面。歌曲响起的时候和男主膨胀的心情十分搭配。我想飞到天上去，去呀去放羊，给我心爱的羊儿吃上几朵棉花糖。我想站在海面上捞一个大月亮，挂在屋顶亮呀嘛亮堂堂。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，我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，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。我想不彷徨就不彷徨，我想不迷茫就不迷茫，还有什么比这让人更膨胀。沈腾出演的电影都比较喜欢用经典的歌曲，这首《护花使者》由李克勤演唱，发行于1991年的夏天，当年正处于香港劲歌热舞的时代，即使现在听起来还是会跟着节奏扭动起来，一起来听一下吧。在街上偶遇闪亮的他，两月定不停调换紧他盔甲，闪耀的冷风不曾吹去他，他那悠悠眼神快要对我说话，纤纤身影飘飘身影默默传来吧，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吧。贪心的晚风，美好的时光总是过得飞快，喜欢彪哥的记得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背篓放下，悲苦的晚风不应抚慰他，我一天一生活着心痛的他。